好，病凶是说我可能让人远离失智症。那分别就是趋吉，就是有多动脑、多运动，还有参与社会的活动、均衡饮食，还有适当的体重。那我后面都会逐一说哈。那再来避凶的话，就是预防三高，好，避免头部的外伤，不抽烟，还有远离忧郁。那在第一个呢，就是多动脑的部分啊，就是建议就是要终身养成学习的习惯。好像我觉得大家这样很好，就是这样晚上快来学习东西哈。那还有就是尽量是培养三种以上的兴趣。那我要走第二排来问大姐，大姐太认真了，那怎么遇到大姐？你有三种兴趣吗？好，那我们来分享一下。看书。看书。学习。好，学习那个大自然生态的。运动。运动，好，很好，很好。好，那我们找一个大哥好了，大家不要都低头。大哥的低头。你可以分享一下你平常有什么兴趣吗？可以有三种吗？兴趣，对，应该就有吧。好，那工作，第二个唱歌，还有就是交朋友，交朋友啊，人际互动也很好哈。那像我之前就会问很多，喜欢问大家，那像有一个阿姨呢，她就跟我说她的兴趣是刺绣、画国画跟阅读，好，那好像很好。好，那有另外，因为我刚刚问很多，那挑出这两个，有一个呢是跟我说他喜欢爬山、骑脚踏车跟游泳，好，那也很好，动的、静态的、动态。哦，对，都是静态的，都是动态的。那这样有什么缺点呢？好，那你可以想象，如果说那个都是静态的，他都是用眼睛，对不对？要刺绣，要阅读，好，画国画。那如果说他在他老了，他比方说有老花眼啊、青光眼，可能看不太清楚了。哦，是他的兴趣，他就没有办法去执行。好，那如果说像那个都是动态的，比方说他不小心骨质疏松，比方说脚扭到，哦，或是骨折，他是不是就完全都不能去户外？那他在房间里面，他可能就会开始不知道自己要干嘛。好，所以就会建议说，我们的兴趣呢至少三种。好，那三种有一个是运动，那其他就是尽量越多元越好。好，那假如说，那我们眼睛不好了，我们还是可以去做其他的，没有用到眼睛的一些兴趣，像唱歌，好，歌词都会记得的话，这样子。好，那再是多运动，好，那如果说像有调查，就是发现，就是假如说我每周有运动两次以上，其实对于就是保护失智症，其实可以降低了六成。好，那像有些人会跳排舞啊，好像以前我在社大是学的就是肚皮舞的，好，其实要记那个舞步哦，其实也是很不容易哦，对不对？好，或者尤其是跳那个双人舞的话，啊，更要跟别人去搭配，要记得哦。所以不管你是静态，比如说瑜伽、爬山、游泳，其实都很好哦，都是可以出去就是脑部的血液循环这样子。那再来就是像跟大哥一样，哦，他喜欢去跟人际互动，好，多参与社会活动。那像我觉得，像我在那个泸州那社区，还是有那个李明服务中心，就是他们每一周都会有营养的课跟运动的课，哦，那边都很多都是那个七八十岁的，就是银发族的奶奶他们来上课，哦，那所以就是说，我们就是有不断的在学习的话呢，他可以降低就是失智发病的风险，哦，那什么叫发病的风险？那刚刚我跟一个学员就是有分享，有个名词叫做认知储存。好，如果你一直在学东西，你那个口袋，就刚刚那个海马回的那个口袋，你就会有很多的东西在里面。好，那当如果说你已经，假如说你可能有一些脑部的病变，但是因为你的脑中很多东西，虽然是有忘掉一点点，但是其实你会的还是比别人还要多。好。所以就是建议我们就是要不断的去学习，或就是去动脑这样子。那我之前有看到一个医生啊，他有建议在那个参与社会活动啊，他有一个医生就建议，还有一条是说建议要建立就是比较紧密的团体，好像我妈妈是有参加那什么读书会，他们就有那个 LINE 群组，常常就会约出去啊，或是那种。
赖来赖子的，就也是可以增加动脑的机会。那再来是均衡饮食，跟维持适当体重。好，那因为其实每饮食啊，就是其实有很多不同的成分都可以保护到我们的脑部。好，那我因为今天没有要细讲，就是很深的是营养的部分。好，那均衡饮食就是我们这组把它分成六大类。好，那每一大类它没有办法互换，好，因为它把同样营养素相同的，它就把它放在一起。好，例如像水果，它是有糖分。好，还有纤维比较多，还有就是维生素矿物比较多，维生素矿物质比较多，它就把它放在当做水果。好，那蔬菜的话，它就是没有这么甜，但是它有维生素矿物质。好，所以蔬菜水果其实是不能互换。像有些人说我不喜欢吃蔬菜，那我就多吃水果。好，那其实这样子也是不好的。好，那还有就是全谷跟精类，就像我们提到的淀粉类。那再来豆鱼肉蛋类，就是它是属于蛋白质比较丰富的。好，那这个豆呢，只有黄豆跟黄豆的制品，黑豆黄豆算是蛋白质的。好像红豆绿豆黄地豆都算是淀粉类的。好，那再来是低脂乳品类。好，那像有些人说我营养师我不喝牛奶，那吃豆浆可不可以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啊。可以吗？可以，都要吃，还好大哥救了我哈。像牛奶类，它是在这里嘛。那豆浆是怎么做的？豆，所以它是在这个紫色的这一个嘛。好，所以它的营养成分其实不一样。好，那为什么会把牛奶特别拉出来？是因为它的钙质比较高，而豆浆其实钙质比较低，所以两个互换，你就可能摄取不到足够的钙质。优酪乳。优酪乳也可以，优酪乳就算是那个乳制品这样子。我的蛋一直跳出来，等一下。它影响到大家的那个上课的注意力。好，像优酪乳、起司就算是乳制品。像有些人不敢喝牛奶，那你们可以去喝优酪乳，它的钙也丰富啊。那还有起司也可以，乳酪。那再来就是红色的，就是油脂跟坚果种子类。好，那坚果呢，就很像花生、瓜子、芝麻、核桃、杏仁，杏仁，腰果也是。好，那后面我等下会讲一下要让你们吃多少。好，那在均衡饮食当中，你们有听过地中海饮食吗？有。好，那大概了解地中海饮食是什么吗？不知道。那其实主要呢，地中海就是在欧洲这一区啊，就是住在像意大利啊、希腊、西班牙这边哦，就是有研究调查研究，是一个很长期的。好，他们调查了，他们评估了大概2000多人，好，那追踪了4到5年这样子，就发现吃这样子的他们地中海饮食的人呢，罹患失智症的比例比较少。好，所以就会觉得说地中海饮食好像可以预防失智症。那它的特色呢，就是第一个就是多深海鱼，好，还有吃就是大量的蔬菜水果，跟就是全谷类，好，还有一些豆，就是那个比较就是精致的一些豆制品，还有就是大家家家户户现在都好像都有的那个橄榄油，好，还有红酒。那我后面等一下会逐一说一下，那也会教大家怎么去正确的去挑选那个橄榄油。好，那第一个呢，这个是文字的部分呢，好，这个是文字的部分可以开一下，那我后面就逐一讲，我就不照着念。好，那第一个就是要吃大量的蔬菜水果，那你们自己可以去评估一下自己的饮食有没有做到哦，要吃到5个颜色。因为每一个颜色它有不同的抗氧化物，所以我们把它用颜色来分类。好，像红色、橙黄，它算一组；绿色、紫色、黑色算一组；白色。好，那你们像你们去买菜的时候啊，因为有些都是买菜都是买1个礼拜嘛，就买看看自己菜篮里面有没有这么多的颜色。好，像红色可能有茄红素啊，红色可能有叶黄素。好，像茄子啊，像葡萄会有花青素，等等的。好，那像大部分的
都不知道那个紫黑色，紫黑色有什么？紫米黑米。哦，紫米黑豆。好，黑豆。黑豆，还有蔬菜，或者是蔬菜、水果这些有。木耳。木耳也是黑色，茄子。还有吗？紫色。好像紫高丽菜也是嘛，哈、哦，紫色的洋葱比较少用，哦，所以假如说我们缺这个颜色，我们就可以多挑选这个哈、哦。那还有黑色，还有、海带，那个木耳也是嘛，香菇、洋菇都算。好、哦，那白色的话，像苦瓜、萝卜、芽菜类的，豆芽、绿豆芽、黄豆芽、木豆芽。雪白菇，雪白菇，菇类的也是，红喜菇，好，好，那所以因为绿色大家很常用，我们就不多说哈。所以你们自己回去检视一下自己有没有每一天吃到五个颜色，好，那它其实除了可以预防吃湿症，也可以就是抗癌，好，好，那考你们一下，瞬间等一下烧到什么颜色？紫色、黑色，烧什么？红色，红色，好。好，那你们觉得这套沙拉少了什么颜色？这样子比较难的吗？白色。好，白色。黄色。黄色。好，那如果你们要帮他加黄色的话，可以加什么？黄椒。黄椒。还有嘞？柳橙。柳橙。玉米。玉米。好像凤梨也可以啊。好，那白色嘞？白萝卜、苦瓜，好，或是像豆芽菜嘛、金针菇，哦，都可以，哦，把它淋那个加上去这样子。那除了就是蔬菜的种类，那量也很重要哈、哦。那像就是我们平常都在宣导的，就是要三蔬二果，哦，用笔都 OK 就可以记得。好，三份的蔬菜，那你看看这蔬菜还有不同的颜色，就会记得。好。那还有两份的水果，那到底蔬菜是多少？哦，一份蔬菜其实就是100公克。那通常我们营养师已经不再教人家去称量这个蔬菜哈、哦，大概就是煮熟的、穿烫过的半碗饭到八分满之间就算一份。好、哦，所以你们自己去想想看，你自己平常午饭今天晚餐有吃到一份吗？有吗？有，有，有吗？好像我今天晚上在附近吃鱿鱼，我就来不及点一个烫青菜，因为我就快要迟到了。好，那所以像通常我们早上，因为一天是三份嘛，早中晚，通常早上比较少吃到蔬菜的话，那我们中午晚上就吃多一点。好，那两份的水果的话呢，就是像我们拳头，那像奇异果啊、枣子啊、梨子、小的苹果、柳丁。好，那如果说像一颗一颗的呢，像葡萄啊、蓝莓、草莓，就是抓一把，我们的手抓一把，就这样算一份。好，那如果说是像西瓜、木瓜、哈密瓜，也是抓一把嘛，就烂掉了。好，所以就是切一切，大概放在饭碗里面八分满，也算一份。好，大概这三个方式呢，就已经把所有的跟的水果都可以来定量。这是比较简单的方式。那再来是吃多吃深海鱼，好，那每天尽量就是可以每周摄取2到3次，就是 Omega 3脂肪酸比较高的深海鱼，那它在体内它就会转变成 DHA， 这个比较大家会常听到，就可以护脑。好，那看一下，要考你们了，这是什么鱼？不是，有两个意见吗？是什么？青鱼，青鱼，答对了。这个嘞，白鲳，石斑，鲑鱼。好，那其实这几种鱼呢，是我们大概就是那个 DHA 含，就是那个 Omega 3，就是 DHA 含量比较高的。哦，那其实像秋刀鱼，它其实不是海鱼，但是它的那个 Omega 3也是比较高，好，其实跟青鱼是有一点点像这样子。好，那还有就是建议少吃红肉跟多吃白肉。哦，大部分我们的饮食习惯都是猪牛吃的比较多，那它其实比较多的饱和脂肪酸，就是可能会让我们就是心血管疾病发生率比较高。那这跟湿疹有什么关系？好，因为我刚刚提到就是中风可能会就是有血管，对，就是可能爆血管啊。
好，所以就是可能会塞住，假如说塞在脑部，就可能会有罹患失智症。好，那白肉的话呢，它的那个胆固醇酸比较低一点。那再就是正确的使用橄榄油。好，那因为橄榄油呢，它们它有丰富的就是单元不饱和脂肪酸，有听过吗？有，有哈。那因为脂肪就是油脂的那个。好，我就是油脂的那个领域太广了，所以我就稍微讲简单一点这样子哈。所以它的单元不饱和脂肪酸比较高一点，但是你们可以看哦，就是这是橄榄油，它的单元不饱和是73。好，那其实台湾有一个好的油比它还要厉害，知道是什么？你们觉得？苦茶油。苦茶油。苦茶油。苦茶油，可以看一下。我的苦茶油放在这里哦，苦茶油大概是82，好，这个表呢没有苦茶油，它这边有，哦，这边谢谢哈，82，好，那大家是有听到那个椰子油吗？我最后再讲一下椰子，现在很红的是椰子油，到底可不可以吃？好。那通常啊，你知道就是橄榄油好像只能2半，你们觉得是吗？不是，不是。好，有很肯定的答案是不是？好，不能太热。对，不能太热。好，那主要呢，其实油呢，它到底可以用来炸，还是用来煎，还是用来凉拌？主要是看它这个发烟点。好，就是这个发烟点怎么测呢？就是我把油拿去加热，加热到它冒烟了，就表示它的油脂开始变化。好，那所以像橄榄油它的发烟点是大概是190度。好，那我们在炒的这个过程，那就看你怎么炒。炒的过程大概是100到190度。好，所以你只要不要大火，很大火的快炒，炒很久的话，橄榄油其实是可以的。好，好，那只是说橄榄油，就是我们都知道，我们都会挑什么那个初榨。好，那因为它初榨，它含有就是比较高的橄榄多酚，它是个抗氧化，可以保护头脑。好，只是你高温，它就会被破坏掉。但是你的那个单元不饱和脂肪酸还是会在。好，所以只是差在这些抗氧化物被破坏，还有就是你用高温，你的那个肉啊，可能也会产生一些那个自由基等等。那再来介绍一下，就是我们要怎么去挑橄榄油。你们家都有橄榄油吗？有。对，那你们都怎么挑？得意的一天，对，初榨的，对，好，或是别人说什么好，我就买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其实跟我们营养更有相关，就是我之后去上了那个意大利品油师的课，那我觉得很实用，所以就再把整理给分享给大家。好，那我先讲一下，就是橄榄油的过程，都讲快一点好了，就是。拿去压榨之后，把它油水分离，那提炼出的第一道，就是只把它取出来的第一道，就叫做初特级初榨。好，那剩下的呢？这些剩下的还有一点点油啊，哈，它就是在把它用高温，好去分流出来，再加上初榨橄榄油，这样得出来叫做纯橄榄油。好，所以它是精炼的加初榨，它也不是特级初榨，它是两个合在一起。好，那油榨完了剩下果肉嘛，那它再加上化学的东西，再把它硬是把它逼出油来哈，那之后逼出我们叫做精制橄榄破油，之后再加初榨橄榄油，哈，所以再就会变成叫做橄榄破油，所以就有分这三种，第一个初榨、特级初榨、纯橄榄油跟橄榄破油。破就是一个米再一个白，好，那通常这个呢，在市面上买不到，好，因为它其实是有加那个化学溶剂的，哦，但是那个品油师是说，通常他们都会卖给那个，不是他们啦，就是通常这种油会卖给餐厅，好，因为成本比较低嘛，好，那他可以说我是用橄榄油淋的，但是它可能是不好的，好，那所以我们要怎么去挑呢？好，上完课之后。去看一下自己家里的橄榄油是什么哈，这是我家的，好，这是上完课之后去超市买的。那你觉得这两个外观上有什么不一样？
塑胶罐跟玻璃罐。塑胶罐跟玻璃罐。还有嘞？透明跟不透明。好，不透明，透明不透明。好，还有就是它这个是三公升，三千 CC， 这个是500 CC， 大小有差吗？好，价钱等下后面会讲哦。这个是以前我没有放出价钱，但是那时候有学生就跟我说，老师那价钱差多少，还特别去算了一下。好，所以就是在外包装呢，我们建议要选择是玻璃罐，那特别的是要选择是深色的。好，因为好的那个油脂它是会怕光，照光就会坏掉了。好，所以像玻璃罐也有那个透明的嘛。好，所以要尽量是挑选深色的。像你就会想，家里有 B 群的话 ，B 群的罐子是什么颜色？B 群，我看不懂。啊，玻璃罐是这种棕色的，对不对？好，因为维生素 B2 也是很容易照光就坏掉了。好，所以其实棕色的瓶子它是可以避光的。好，那再来就是用我们把它翻过来看看。好，那这个品名呢叫做纯橄榄油，所以那时候我爸就觉得它很纯，所以就买了。好，那之后呢，你看它的成分，你们记得刚刚的第二名纯橄榄油是混合的吗？它是精致的，加上10%的初榨橄榄油。好，所以它其实没有这么好，只是大家看名字就觉得它好像很纯这样子。好，那我看到就是这一罐，就是它的品名就叫做特级初榨，好，那它的成分也是特级初榨，好，所以就是我们的第一道程序，好，因为精致的它有经过高温，所以它的好的那个抗氧化物就会破坏，好，除了看成分以外呢，可以看酸度，但是酸度不是规定要标示的，好，像这个像国际标准是酸要小于 0.8%。才是特级初榨，那它这边就写，它的酸度是0.14，好，所以当我们去买，我们知道要挑特级初榨之后呢，两个特级初榨，我们来看看它的酸度哪一个比较低，越低越低越好，好，可以吗？酸度，好，这个酸度，好，越低越好，越新鲜，好。就像你我们那个油放久了就会有那个草乳胺，可能会酸酸的，那个就是它的酸度增加了。好，这是我们可以挑选的方式。好，那价钱来了，价钱呢，这一罐大概 100cc 12.4， 这一罐 100cc 172。好，那当我们知道这一罐的时候，它其实是可以吃到一些抗氧化物。好，那其实要吃这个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它的油脂的本身是好的，只是它有经过精炼，但那些抗氧化物没有而已，就只是这样子。对，快要十倍了。这个12，这个是172元。十倍多了，就大约嘛，就十倍，算是不好，就是十倍多这样子。好，好，好。这一罐大概800多块，所以其实呢，然后你们回去可以看看自己好的橄榄油哈，它其实闻起来呢会有香香的味道，或是有些不同的那个橄榄果实有不同的味道，有些是会有杏仁味，有些是会有水果味。好，那喝起来呢，就是不用喝很多，就是像量少少的，喝起来嘴巴会觉得苦苦的，有点像要吃苦瓜的感觉。好。那你吞下去的时候会辣辣的，好，就是它其实都是因为，就像你吃大蒜会辣辣，吃洋葱会辣辣的，就是因为它可能那些蒜素就是一些抗氧化物。好，那之后我就上完课，就跑去看那个大卖场的，我就挑，哎，看到一个这个是那个它也是特级初榨，100%双温卷哈，但是你可以看啊，它的那个标示啊，就是它的写。风味温热，无辛辣口感，好，就是可以衬托食物的本味。好，那其实这个只是我觉得啦，就是当我了解之后呢，它其实只是在骗消费者而已。好，那是因为它会这样写，是因为它的那些抗氧化物就是没有这么多，所以才没有那个辛辣的口感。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我想一下，有，就是这个啊，就是。不是说五毒吗？这个不是刚刚那一罐。这个不是这一罐。
啊，这个只是我去大卖场就看不同的那个橄榄油，它的特色是什么。然后刚好看到，哎，这个它是特级猪渣，我就觉得有点那个讽刺，是他说它没有那个辛辣口感，好，或是有就是有点像说它是标是纯橄榄油，那它其实不是真的纯的。对，就是像我第二名，